我小女生心里就啊，我好帅呀！来，我们采访一下这个景，你是为什么要这么设计呢？没有，因为我觉得这个黑色，因为我喜欢黑，然后金色，对吗？但是这里没有金色，所以我觉得它配一点如果用黄色。哇哦，谢谢。老师唱的太好听了。在你的周围转一个来回，我想把每种不同都画出几片彩虹，都留在你的眼中。I say baby please be my bride tonight, I say baby please be my friend for life, please by my side.收音。你们有什么感想吗？除了搜一的以外，自己技术退步了。拜托了！冰箱，这是谁的冰箱？他来了，听出来的冰箱。会玩这个吗？哪一个吗 Round one. 1-0。3-0。Round two. 现在谁还说我菜？谁还说我菜？ Round three. 不赢了，我赢他这么多。来啊！1-0。Round four. Round five. Round six.真正的巨星哥他最后一个出场。录下来了吧？那3只小狗狗，小狗狗，我是猫。哎，你可能要起来一点点，就是把衣服后边给它扯一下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忘了我很高了。热情你先。哎，肩膀，不是脸。看到了吗，大家？你们这个没有你的好。来了最后一期，还获得了一个金灿灿的奖励。我要把这个奖牌就可以拍给放在这里。哇！冰钻的冰箱上。这边哪一个？我还以为你放在这里，我就可以拍你了。 3、2、1，拜托了！
冰箱1 to 1，我们是大家好，我们是1 to 1，1 to 1杀青了，杀青了！拜拜。最后一次录冰箱了，有什么想法？有什么想法就不舍得。来，咱们演员的这个眼泪处理一下，准备啊，咱们呼戏第一场，3、2、1 ，Action！ 最后来给情绪，你真诚一点，不要 freestyle，来给台词给情绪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没背好，不好意思。反应太好，我们是。并不来听我的 demo， 我做到了，做到跟最好的队长喊3、2、1，准备，大家好，我们是1 to 1，都是上天门，到底上升转个还能升完，耶耶耶，世界 family 找不回到，让我真高的快速隧道，耶耶耶，见到老友，自信的非常放松，第一次见面就赢了嘴角，叭叭叭啦啦嘿，手里walk along my way，耶耶，叭叭叭啦啦嘿，渐渐管好我的嘴，耶耶。叭叭啦叭啦啦嘿，把冰箱都搬进我的胃，耶！叭叭啦叭啦啦，对，吊灯光的手是我的美，耶！